玉镇色冷阿美族部落的台湾原住民回兰协会与色冷部落青年团特别办理了第三届2024与泥奋战活动，邀请民众一起在田间玩乐，结合爱护、守护、永续土地的理念，让部落小朋友们能够时刻珍惜现在的生活环境。 与你奋战活动安排乡间别太极、蜈蚣竞走、躲避球大赛等跟泥巴相关的趣味游戏，大小朋友们在泥巴中不惜化身为披着灰色战袍的泥巴战士，为自己的团队努力奋战。好玩，好玩，为什么觉得很好玩？好玩，因为有时间认真。 已经办理第三届的与泥奋战活动，不少家长也热爱这项亲子大自然的活动，不仅让孩子更认识田区的环境，也是大朋友的儿时回忆。对我们年长的人来讲，这是我们的一个儿童的回忆。那如果在针对这种比较幼小的小朋友来讲，我觉得可以让他们在这个泥巴当中可以享受他那种污泥的感觉，可以在那个水泥巴上面自由的玩乐。最主要，我觉得天空下雨的时候，其实我就玩起来的氛围更有儿童回忆，就很棒。他们玩得好开心啊，好棒！泥巴大战活动趁着农民栽种二期稻作前水田的控制期间办理，吸引民众团体组队共同在田间竞赛，享受特别的夏日娱乐。都不畏惧这样的一个风雨，一样的热情，在我们的土地上去玩乐。希望今天的一个活动能够圆满啊，让大家 非常的开心，在这个环境里面做最愉快的一个活动，这样。与泥奋战活动今年是第三届，台湾原住民回兰协会希望年年传承，以跟大与色冷部落这片山水共同玩乐的方式，传承阿美族勇敢、无惧、爱土地的精神，捍卫祖先留下来的环境和人文。记者高双双玉镇采访报道。